InPro 有点像哦，你假设是电脑，你要拿买一个网络卡插上去一样的道理。所以呢，你插上去你要用什么 InPro 什么呢？它有一个 InPro 一个叫做 Java， 在 Java 里面的哈、哦，点一下 Java 点之后里面哈、哦，因为我要针对是文字做格式化，所以你记得 Java 里面有一个针对文字的话就是什么 test 再点一下。然后我印象中它有一个很长的一个类别，专门就格式化，那个名称叫做 decimal format。可是哦，你要光要把那个字拼出来哦，你可能就头昏了。而且很多时候很多同学直接看程式码，就想说放弃了哦。不过呢，特别注意，就在 Eclipse 开发非常的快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只要记一个 D 就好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打一个 D。打一个 D 出来，电，打一个 D 有没有？大写的 D， 它就是会帮你筛选出四个，那你就看到那个 decimal format 就出来了。有时候其实哈、哦，我也叫我自己从头拼到尾啊、哦，有的时候也可应该拼得出来了，可是很吃力。那我也不想记，你就会用 Eclipse 怎么样呢？把它点一下，哎，很快的它就出来了。所以你只要记得哦。这个东西在 Java 套件里面，因为它是做文字格式化，所以一定是在 test 那个套件里面的一个类别。那这个类别里面有很多方法，它有个方法就叫 format， 它可以帮助你做格式化的这件事情。OK， 那如果说我要拿外部的零件拿来用的话，基本上方法都是这样子。OK 哈、哦，所以呢，我这边的话呢，我就直接找到 decimal format，Enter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已经把它引用进来，但是因为现在哈、哦、还没有被我用到，所以呢，你会发现它现在是警告的黄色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有引用，有 import， 但是没有用到，它会警告。好，那怎么去使用它呢？特别注意哦，我们可以在哪个地方用它？在 for 上面好了。第一个，我要用它，必须怎么样呢？比如说我今天哈、哦。要 decimal format， 就跟我今天需要一个网路。那如果我在上面 import 的意思是说我想要，那我去买了没有呢？其实还没有买， import 只是说我想要，我需要网路功能，那把它 import 进来，我需要，那我真的把它买回来，是你要在下面把它怎么样呢，真的去做那件事情。那在那个 Java 里面要实体化，好，要把它真的去做这件事，你必须再做一个class， 这个 class 是那个东西，那你要把它编成真的有这个东西的话，你必须宣告它。那怎么宣告呢？其实有时候偷懒了、哦、那你当然正规的做法是应该 decimal format、哦、但还要把它拼出来。可是我教过一个懒惰的方法，我其实有时候是这样写的、哦、为什么？因为这么长一串可能会拼错，空一格我要